Hello， 大家，我是诗雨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实用的居家常备宝宝药品和护理品，都是可以直接在北美超市可以买到的，并非处方药，可以帮助宝宝们解决和缓解发烧、流鼻涕、鼻塞、咳嗽、蚊虫叮咬、擦伤流血、清理牙齿等等的问题。不过，请各位妈妈们注意，这些只能对轻症和初症状进行处理和缓解，如果症状持续，请按需就医。好的，如果你对这个话题感兴趣的话，请继续看下去吧。宝宝居家常备药品和护理品。首先是发烧，发烧是宝宝们生病时常见的症状之一，只要保证及时退烧就好。北美这边常见的是泰诺和布洛芬，是家里有宝宝一定要备的药品，具体的用量请遵从你的儿医遗嘱，我这就不多说了。然后是流鼻涕，流鼻涕是比发烧更常见的症状，而且持续的时间比较长。首先这个是擦鼻涕的纸巾，里面含有盐水和芦荟的成分，经常擦拭鼻子比普通的纸巾要温和一些。记得买白色这款无香型的，绿色这款香味儿好大，有一点刺鼻。然后早晚我会使用一下这个喷鼻子的，清理一下鼻道。这两款是一样的成分，这款喷起来会更方便一点，喷雾更细致。然后这款是适合小一点的 baby 的，可以用来滴，也可以快速用力一压也能喷，喷的力量没有前一个这个大。喷完按摩一下鼻子，再用吸鼻器一吸，鼻涕就可以完全的被吸干净了。接下来是鼻塞、咳嗽或者是其他不舒服的症状，影响宝宝呢睡眠的时候，我会给宝宝用这一款，这个非常的神奇，里面还有桉树精油、迷迭香、芦荟，还有薰衣草等等的成分，闻起来味道非常的舒服。如果宝宝睡得不安稳，可以把它抹一点在前胸或者是后背上，轻轻的按摩，这个味道可以让他们镇静放松。米娅很喜欢这个味道，这个可以让她在生病的时候舒服一些。接下来是咳嗽，我一直给米娅用的这款小蜜蜂牌子的止咳糖浆，里面还有龙舌兰、蜂蜜，还有锌的成分，也是用来缓解舒缓咳嗽带来的不适的，可以再配合蒸梨这种食补，应该很快就会有效果了。它有很多的包装和不同的口味，效果都差不太多。它里面是配合针管来使用的，小朋友的接受度很高。接下来是眼药水，这个也是需要家里备一个的。有时候小朋友眼睛里面进了脏东西，他们会不停地揉眼睛，然后手上又有很多细菌，越揉越红，但是他们真的控制不住自己。那么滴一下这个可以起到清洁的作用，应急的时候用一下，这个不能经常的使用。接下来是 Aquaphor 新出的这一款，很适合外出的时候带着，还不用脏手。这款万能膏放在包包里面就很安心，当皮肤干燥、痒或者是有任何不舒服的时候，都可以抹一抹，帮助舒缓。接下来是蚊虫叮咬，夏天必备，蚊子真的是太可恨了，专叮小朋友。这个抹上去会有一种凉凉的感觉，瞬间就会感觉不痒了，小朋友们就不会把皮肤挠破皮了。接下来是伤口消毒的药水，擦伤流血也是小朋友们常有的事，首先要做好消毒措施，防止细菌感染。这个泡沫的比起普通的消毒药水用起来会更方便一点，用棉球沾上清理伤口，再涂上这个药膏就可以了，可以隔绝污染，不易感染和留疤。最后是宝宝牙线，牙医推荐我们在刷牙之前使用这个牙线，帮助宝宝们清理牙齿缝隙，因为缝隙里的细菌是很难通过刷牙来清理干净的。为了宝宝们的牙齿，妈妈们不要偷懒呀。以上就是我分享的全部家居常备的宝宝的护理品和药品了。有了它们，遇到一些我们自己能解决的小问题就不用慌了，可以对症下药。但是这里还是再提醒各位妈妈一下，如果症状长时间没有得到缓解，或者是变得更严重，请立刻去看儿医，这样才会安心啊。好的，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别忘了给我一个小心心，你的鼓励是我更新视频的动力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一个视频见，拜拜。